大家好，我叫贾一石，今年23岁，来自上海，目前是自由职业者。我的爱情宣言是情深不寿，愿得一人心，白首不相离。谢谢。嗯，好，请坐。接下来就欢迎男嘉宾们闪亮登场。好男人在这里，我在等你。男嘉宾孟岩，27岁，来自北京，是一名摄像师。人呢？对呀、啊，您真成了摄像师了。孟岩来自北京，今年26岁，是名摄像师。我知道你怎么跑那儿摄像去了、哦？我一直已经拍了很长时间了。哦，你是做电视摄像的？对，是的。我不是来工作的，我来选女朋友的。我的爱情宣言呢是：每个人都有一只翅膀，两个相爱的人呢在一起才会飞翔。我想找到那个属于我的翅膀。刚才在我们摄像老师位置坐的时候，有没有假公济私多给一点你喜欢女孩子的镜头、啊、我一直在给啊。啊，真的？对，我有带来一首周杰伦的歌曲叫《心情》，希望大家喜欢。哦、嗯、好，来。乘着风流荡在蓝天边，一片云掉落在我面前，捏成你的形状，随风跟着我，一口一口吃掉忧愁。手牵手，一步两步，三步四步望着天，看星星，一个两个三个四个连成线，背对背默默许下见面，看远方的星，如果听得见，他一定实现。后来一跳出去就一直没涨。音响老师 music 表演的就是我们北京人跳舞的方式，大家看一遍哦。北京人，北京人跳舞。然后第二个姿势呢是南方人动作。然后呢，第三个就是东北人的动作。然后第四个呢，就是我自己的动作。第五个呢，就是外国人的动作。OK 了。哦、这抓神态抓的还确实挺准的、哎、来有请。好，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孟岩喜欢的是几号女嘉宾。来，哦，他认出这个号以后，我就想他这个跳舞是不是按他刚才所跳的那一种类型？哎，我也觉得是、哎嗯、这是五个类型当中的一个啊。嗯，那这样我们也进行这个电脑的匹配，我们向孟岩来启动一下这个电脑。哎，请按键。好。哎，好，好了，来，女嘉宾你的印象如何？怎么样？男嘉宾你好。你好。首先我觉得你吧，真的不是来找女朋友的。你看你在下面摄像，上来之后唱歌又像开演唱会一样，把我们16个女嘉宾完全当成了 fans， 然后还在这挥手，还带动唱。然后呢，不过你跳舞，谁跟你说东北人跳舞？这东北人怎么跳的？你示范一下。那个东北人怎么跳舞我不知道，反正这么疯癫的舞我是没有跳过。Hello， 帅哥，我只想点评一句啊，就是男嘉宾特别像谁的那个嘉宾？就是会唱歌版的李恒健，就是侧面特别的像，我不知道有没有认同的。哎，他刚才在台下我们看了，你还真是，是不是啊？那个身材很像，真的。那曹娜一个劲儿在摇头啊，我觉得很像。你触及他的这个伤心事。谢谢。男嘉宾你好。你好。那个，这前几期是你在摄影吗？应该是吧。那你镜头怎么给我这么少呢？不是因为我也不至于这样吧。如果按镜头给的多的话，我以为他喜欢关心，
因为我数过关心几乎一闪一闪出的话大概要出30多次，我数过。哦，你还数过呀？对。哎，那你数数关心30几次，你几次？我上几期节目平均就有12次，而且12次每次都是镜头晃一下，我的镜头老是这种晃的，然后别人的镜头就很固定。那关心最多。那你是最少的吗？我还好。那谁最少？男嘉宾你好，你又会跳舞又会唱歌，那从我这里考虑的，我给你 yes。谢谢。你以为你个男人秀评委啊？你 yes no 的。谢谢。男嘉宾你好。你好。我觉得你长得有点像小栗旬。是吗？对，我觉得从某个特定的角度来说比较像。像侧面是吗？男嘉宾你好。你好。我看你特面熟，然后刚才想了好久好久，我突然想起来，我觉得你长得特像我下一个 boyfriend。是吗？玩笑了，但是我觉得你的总体的给我的印象蛮好的，谢谢。谢谢，谢谢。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孟岩的短片。大家好，我叫孟岩，来自北京，今年26岁，现在从事摄影摄像工作。这些年跑过很多地方，吃了不少苦。印象最深刻的一次就是我跟剧组去陕西的华山，特别特别陡，连护栏都没有。我们每个人都要带很多的器材啊设备，要爬上去，而且连续7天，就有时候想一想，就是都不想干了，因为觉得就是可能会有生命危险。等拍完东西之后，觉得哎呀，看到成效，看到作品，我觉得自己很欣慰，因为毕竟没有白做这么多的付出，有得有失吧。因为要一个好的体魄才能干好自己的工作，所以每星期可能3到4次，去健身房健身，做1小时跑步啊，还要做1小时器械，然后游泳半小时。我要讲的那个，她不一定太漂亮，但两个人在一起一定要舒服自在，一定要对我好，然后要孝敬父母。我衷心的希望在这个栏目里找到我那个属于我的她。好，继续翻开扑克牌，看看还有什么补充信息，请翻牌。孟岩虽然是北京人，但是是大连电信大学学商务管理这个专业毕业的，是吧？对。你在大连待了很多年。因为我的母亲是大连人。哦，母亲是大连人。所以有半拉血统是大连人。哦。因为父亲呢从事这个摄像，现在是年薪10万，在北京工作，是吧？对对对。啊，有点大男子主义，固执，喜欢照镜子。我初中的时候嘛，就是有一个水坑，我都要在那照两下，然后车过的时候有个影子，我都在那照两下。今天你没在这儿照挺不容易的。对，我在洗手间照半天了已经。计划呢开一个工作室。是的。恋爱过4次，因为这个怀念初恋呢而分手。吵架的时候呢会主动认输。哦，这倒是很多女孩。我觉得两个人总有一个人要让步，要不然这个架没完没了。往往是你是第一个去让步。对，就算我没有犯错误，但是我觉得有一方一定要示弱，要不然这个架就吵得很久很久了。哦，太好，这是个好脾气啊。喜欢这个女孩能够直来直往。很喜欢直爽，而且我身边的朋友都是东北的爷们儿，都很直爽。哦，讨厌被隐瞒，也就是他希望你女朋友什么事儿别瞒着你。对对对，直接都跟你说了啊。对，喜欢王祖贤。对，他那种古典美我非常喜欢，就是很有气质。哦，来，女嘉宾。男嘉宾你好。你好。你说因为怀念初恋而分手，那你现在忘记他了吗？我现在已经忘记了，我用2年时间去忘记他。我发现很多人因为初恋的原因，然后之后人生的恋人都会去复制一种模式。我觉得有一些人和记忆，他真的就属于那一段跟青春有关的日子。2年时间的话，还是挺久的。不是，我的那个初恋女朋友是我们俩处了4年，生活点点滴滴都会有她的影子。我甚至可以为了她，就是不跟任何异性接触。哇，这话说大了吧？真的，我跟我的女朋友4年恋爱。我生命中只有她一个女人，其他人都不会联系。因为我原来是 QQ 上有200多个人，我跟她交往的时候，她把我200多个人删成15个人，全是男的。她帮你删的？对。然后呢，就是我每次出去的时候回来都会查我的手机，把我手机里面女人全删掉。我明白了，不是你不想跟别人去联系，是你不敢跟别人去联系。也许吧，也许习惯了这种被管制的感觉。哦。所以很难忘记这个女孩。那你觉得你的初恋不会再影响你接下来的恋爱了吧？应该是不会了。
莫言你好。你好。我想问一下，因为我看你牌上说你有点大男子主义，然后又说吵架会主动认输，我觉得这两点好像有点矛盾了。一般因为我也有大男子主义的一面，但是我如果是我很爱我的女朋友的话，我愿意为她让步。那我能这么理解吗？就是你平时挺大男子主义，但是谈恋爱的话就反而会变得弱势一点。是是的。那我觉得这儿有个大连女孩挺适合你的，她挺强势的思想。是吗？我也知道有个大连人，老乡吗？不止一个大连人吗？我也有大连血统。严美惠。大嘉宾你好。你好。那我这个人属于有一点大女子主义，那你想如果两个这样的人碰到一起的话你怎么办呢？谁听谁的？那我会让着女生啊，因为男人嘛当然要让着女人了。什么都让着我呗。对。行。好，如果没有问题了，我们接下来可以投票了。来，愿意支持他吗？三、二、一。哟，机器没坏哈。壮观。真的，吓我一跳耶。真的吓我一跳哎！你猜有多少人？史上最多了吧？我觉得应该有三四个关牌的吧。三四个关牌的，你也太骄傲了点儿。怎么着也得六七个吧，对吧？好，非常不错。嗯，想了解谁？选看他的 VCR。我想了解一号，曹安娜。大家好，我是曹安娜。每次录百里挑一的时候，因为我一个人在上海嘛，会找好姐妹大喜娃蒋莹出来，两个人一起逛逛街，一起吃吃饭，一起喝喝下午茶。不要看她平时啊在镜头前显得很淑女的样子，其实啊这只是她的一个偶像包袱而已，一说话全都破功了，嗓门大不说，废话还多。第二点呢，就是她是个吃货，我想很多人已经知道了我是个吃货，但是和她比起来我简直是自愧不如啊，她是捡到什么就吃什么，吃完了还不够还要接着吃。看完了，还想了解别人吗？不需要。好吧，十张扑克牌，所以你最多可以提出十个基本要求，提第一个基本要求吧。好，那我就比如说手机不离身的，请关牌。我处过一个女朋友，就是她洗澡、睡觉，然后干什么都会手机不离身。我说还真有人洗澡拿着手机的，真的，带进去的。不是，我跟你说，妮妮，你真不知道啊！自打有这手机以后啊，这个近几年来，几乎每一个人，尤其在城市里的居住的人，都有一种叫手机综合症。当你洗澡的时候，你还琢磨那手机有没有人给你发信息；当你醒来以后，第一眼干的事儿是干什么？看手机。这真的，这是几乎是今天很多的年轻人的一种。那我没有这个毛病。因为我们已经不年轻了。现在其实我觉得我把手机带进去，我是因为我很怕别人找不到我，就是我觉得找不到一个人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所以说我想他们如果找我在第一时间知道不管是谁。谢谢。第二个建议和我父母住在一起的请关牌。这个问题有的时候杀伤力也挺大的。我顺便问一下，为什么一定要跟你爸爸妈妈住一块呢？因为我是跟我母亲生活的，我是单亲家庭，一直是母亲陪伴着我。有两张牌翻过去了，施云珍和黄璐。黄璐是吧？好，来下一个问题。就是不能接受我脚手指情关牌。你有这业余爱好。这个女孩未免也太挑剔了，人家就这么习惯。人家咬手指没咬脚趾，有什么不能接受的？真是。我咬不着。不是，我觉得这样子好像有点不讲卫生嘛，你这样手随便会摸接触到各个地方，然后。我是非常讲卫生的，一天洗两遍澡，所以很干净。我觉得你这杀伤力特强，真的，你每次提问都有人翻牌。那请你再提下一个要求。我觉得放弃。放弃了，那就要请女嘉宾做判断了。如果你们想选择她，请留牌；如果不想选择她，请翻牌。三、二、一。朱丽叶翻了。好，现在只有严美惠。来。男嘉宾你好。你好。我是来自大连的严美惠，然后从你上台第一眼呢，你的一举一动，然后你的
幽默，你的一些话语都有深深地抓住我的眼球，所以刚才开玩笑说你是我的下一个 boyfriend。 但是我觉得在后面的这些了解呢，我发现我们有很多很多的共同点，比如说你说你固执，我也是一个蛮固执的人，就是我认定的想法或者说原则我会一根筋地下去不改变。然后呢，你说你是一个直喜欢直来直往的人，我也是蛮爷们儿一个人，就是说特别直，有什么说什么，不喜欢拐弯抹角，而且我特别讨厌被欺骗被隐瞒，所以说我觉得我们俩的共同点简直太多了。所以说你是我心仪的那个他，可能我仅仅是你的一个过客，但是呢我也希望你可以仔细的考虑一下我，因为可能你错过了就不会遇见第二个我了。谢谢。请不用表态，因为刚才电脑为你速配过一位女嘉宾。哎，这位女嘉宾呢，有意思的是和严美惠来自同一座城市，跟你也有点这个血统上的这个联系，她就是一号曹安娜。健康美丽，天窝茶庄，动情时刻。什么话都不用说，现在我们给你20秒钟时间，让你们两个人手牵手，彼此看着对方，计时开始。我怎么形容心中的感受？用一个眼神，一个动作，你时间到，曹安娜，你现在判断这20秒钟，你能够感受到一个男人对你的好感吗？你想留下试试吗？我觉得刚才跟他对视的这段时间，我觉得他很紧张，然后他的手心一直在冒汗，但是看到最后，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的眼睛里有泪花的感觉，我不知道是看得太久眼睛酸了，还是说你想到什么了，我不太清楚，但是。他没有给我心动的感觉。你要回去？对的，请回。曹安娜没有给你机会，那么你是否要选择美惠来？因为我来百里挑一，第一个原因就是为了一个人。我因为我是一个很固执的人，因为你也说了，我们都很直接、直来直往，所以我还是想坚持我自己所选。我希望你会找到那个你的那个他。对不起。没关系。然后，也希望你成功吧。好，谢谢美惠，请回。曹安娜已经回去了。应该曹安娜在拒绝的时候，可能也已经猜到，选择的是一号曹安娜。其实我们也不用再留任何悬念。手机上的的确确在最初你选择就是一号。那现在由你来决定。你已经得到了曹安娜的答复，要拒绝你。那么你是想？当然不用问了，但一定要请他出来继续挑战。你还想第二次被拒绝吗？没关系，我尽力就行了。安娜，他刚才说对你没有心动的感觉，你试图用最简短的语言来打动他。我想说，就是因为我们俩都是有大洋的血统嘛，可能算是半个老乡。而且我也在节目里关注过你，看过你和李恒健的一些故事，我也看过你们的 VCR。我觉得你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个女孩，这么大胆的去追求自己所爱的人，我觉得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其实我觉得我跟李恒健有一点相似之处，因为我们都是比较阳光型的男孩。然后呢，我想说就是如果李恒健，二了很可爱的话。我愿意为你变成一口井，井知道吗？就是横竖都是二。我看过在网上有很多对你不公的一些评论，我就是想跟你说，就是，就算世界上所有人都在欺负你，只要有我在，我就不会让你受到任何伤害。我愿意做你的备胎，只要你同意，我什么都愿意为你做。然后。我答应你做的每件事我都会做到，你喜欢摩天轮，只要是你跟我交往，
2月14号我一定会带你去坐你喜欢的摩天轮。还有最后我想告诉你，我跟李恒健最大的区别就是我比他更珍惜你，我想给你幸福，希望你为我牵手。男嘉宾，然后我想说，首先第一，我觉得备胎这个词是很伤人的，我不希望再从任何人的嘴里听到这个词了。然后我记得以前蒋莹在这个台上的时候，她说她的爱情宣言呢是要找到那个让她不撞南墙不回头的人，我曾经找到过，然后我很努力很努力的去撞，撞得头破血流，然后我觉得就是我需要找的那个人，说实话李恒健不管在从哪一方面看他都不是我喜欢的那个型，可是对他对我来说，我跟他的相遇就是一场意外一样，意外的喜欢上了他，然后就成了现在这个样子。我也希望以后不要大家不要再把我和他联系到一起了，所以我也不希望你把你自己跟他去做比较，因为你就是你。如果今天我喜欢你，那我喜欢的就是你这个人，而不是因为你像他。但是我没有心动的感觉，我觉得这么短短的时间内没有办法对一个人了解得有多深刻，但是我真的很感动很感动，有一个人可以为我这个样子。我觉得我们可以私底下先从朋友开始做起，可以吗？好，我尊重你的选择。好，谢谢安娜。遗憾，孟岩，你也只能离开这个舞台了。谢谢大家。好了，我们继续有请接下来的男嘉宾。下一位男嘉宾刘向，30岁，来自上海，是星际公司的副总。大家好，我叫刘笑，今年30岁，来自上海。我是一家 IT 公司的联合创始人，现在任副总一职。我的爱情宣言是：爱情就像走钢丝，把你的手给我，我会牵着它带你走向幸福的彼岸。谢谢大家。说得那么漂亮啊，图画的怎么那么难看？什么意思？只有南北，不是东西。对呀，因为我的祖籍是北方的。然后呢，我又出生在上海，在上海长大，然后呢，我又在北京工作了好几年，所以呢，别人对我的评价是既有南方人的细腻，又有北方人的豪爽。那目前九票有没有什么才艺？我给大家带来一首歌《东京爱情故事》的主题曲，《突如其来的爱情》。好。何から集えればいいのか。わからないまま時は流れて旅は結ぶ雨が止んで二人そうだなあの日あの時あの場所で君に会えなかったら僕らはいつまでも見知らん二人の刘笑，你的歌声能过70票，真不容易。有请。好，刘笑的选择，来，我们掌握一下，是几号？哦，他选择了这位。啊，那刘笑为什么选择他呢？这是个悬念啊。突如其来的爱情吗？看看电脑怎么给你进行这个匹配的，好吧？
好，来，你启动一下电脑。好。哦，他很日系吗？好，来，女嘉宾对他印象如何？请告诉我。男嘉宾你好，刚才你一上来，你一开始唱歌嘛，你一开口，我就在一直在想你唱的是哪国家的语言，然后听了一半我才听出来是日文，然后听完你唱的是日文歌之后，再看你这身打扮，我就突然觉得你好像日本的那种搞笑艺人，你知道吗？我今天这刘笑这身衣服穿的确实挺好的，你唱那个日本的电影的歌曲也正合适，很日系啊。像是早上其实有点热啊，有点热了是吧？嗯、后悔穿那个。他已经桑拿了都。还行，这个衣服包的比较严实，不好意思。太厉害了啊！谢谢陆老师，来来，谢谢陆老师，客气客气，愿意为您服务啊。来，冠希，你好，你是为数不多自我介绍时把话筒拿下来的男生，然后我更想说你是唯一一个让陆老师帮着你擦汗的男生，但是你穿这身，我想起了一个人，就是张明敏，我开始还以为你要唱我的中国心呢。对对，带一条红围巾才行。对，不过你也很有气场啦。谢谢关心。哎，你刚刚唱的那首歌是伴随了我几乎整个很小很小的时候，因为我记得我好小的时候，我妈妈就特别喜欢看这个电视剧，然后就天天放这首歌。这个电视剧其实是伴随了我比较大的时候。男嘉宾你好，刚才我看到你的样子，就好像我以前工作地方的上司唱歌一本正经的在 KTV 里面，然后现在你对我们的对话，就感觉我好想说，老板，我这个月的业绩一定完成。妞妞真的是好员工，我觉得从第一面看到你就觉得像。老板，你用我吧。这个咱们节目后再谈。男嘉宾你好。女嘉宾你好。我就是觉得看到男嘉宾感觉个子小小的，然后头大大的，我特别有一种想折磨他的欲望。子萱，其实我挺喜欢你的，我觉得你做我妹妹好不好？可以，当然可以了，因为我觉得每个那子萱妹妹是哪有妹妹会折磨哥哥的呀？妹妹不折磨哥哥，默默都妹妹都折磨哥哥的，你错了。其实我觉得每个女孩子都应该深信，总有一个男人是为了受她的折磨而来到这个世界上。谢谢。好，来，接下来我们来看 VCR。大家好，我叫刘笑，30岁。刘笑的笑字呢，是一个古代的繁体字，是因为我父亲取了大学教授的一个字作为我的名，他希望我跟那位教授一样有学问。从2006年开始，我与同学一起筹备创办了现在这家公司。不断为国内外的客户提供企业级的电子商务解决方案。从今年开始，我们也逐渐扩展到移动 APP 的领域。我的成长离不开我父母的影响。我母亲是一位非常雷厉风行的事业型女性，在她做公务员期间呢，还得到过上海市建设工程的一个称号。我的父亲下岗以后呢，又自学成才，进入了华为，成为当时岁数最大的一名一线员工。平时呢，我喜欢跑步，去年还参加了马拉松比赛。说到跑步呢，有一次我在路边遇到了一位抢匪，抢了一个女孩的包包，我就果断地追了上去，追了5分钟，把那个绑匪一把按在地上。追上他的时候，他已经气喘吁吁，爬都爬不起来了。我心目中的他呢，从外表上看呢，身材匀称，五官端正，长相看得顺眼。同时呢，我也希望他应该是一个独立自信的女孩。如果您是一个不太讲究现在的吃喝玩乐，但是对你的另外一半和将来的家庭有自己规划的这样一个女生，我隆重的推荐我这位好兄弟刘笑。其实上来就想问啊，你这个笑字很多人都不认识。对，什么意思？哎，对，它是一个叫的一体字，反正就是有学问的意思。当然这个字给我很多困扰了，我小时候到6岁以后才会写自己名字，因为这字实在太难写了。所以还是给建议啊，这个父母给孩子起名字还是尽可能不要用太生僻的字啊。嗯，好，那我们继续翻开扑克牌来看一看。哟，是上海交通大学计算机系的毕业是吧？对对对，好学校，自主创业，现在担任公司的副总，年薪40万，有房子，而且已经没有贷款了，学习成绩特别好。啊，那是高中和初中的时期。那足够了，你考上这交大了。
练过马拉松。啊，其实我跑马拉松呢是向我父亲致敬了。我父亲当年当过海军，他当时经常跟我嘚瑟说他游过长江，啊，说你行不行啊？我说哎，我就跑个马拉松给你看看吧。于是就有了上一次参加马拉松比赛的经历。如果有一天我们出去旅游，那个万一你脚崴了，我至少背着你走个马拉松距离是没什么问题的。见义勇为，刚才片子当中已经这说过了，抓过一个小偷啊。对，老板问你个问题，你刚才不是说你的就是女朋友脚崴了，你可以背着她走吗？啊，我在想，假如是我的脚崴了，你背我的话，多有氧都会变成无氧的。什么有氧没命那叫。恋爱过四次，曾经上复旦的 BBS 呢招亲。这我不太理解，你是交大的，你上复旦 BBS 去招亲干什么？我们学校不是女生特别少吗？我在复旦 BBS 上挂了个牌，确实有很多女孩给我写信，后来我就正好能够有幸遇到了我上一任的女朋友。你还为她做了嫁衣。对，其实也挺无奈的，因为那个时候呢她是一个挺内向的女孩嘛，然后我也鼓励她多参加一些活动。结果她有一次在参加一个 party 的时候呢，她说她认识了一个跟我风格比较不一样的一个人，然后呢她就觉得对她很有吸引力，她跟我说了。当时我就原来是反对嘛，但是她也忍不住跟她交往，那就最后疯了咯。她希望现在找到这个女性呢能够知性的、有才的、有一技之长的女生，喜欢王珞丹那个类型的。好，来，女嘉宾。刘笑你好，那个你知道吗，你会给我一种感觉，我觉得你像狮子，就是你会给人有一点压迫感，就是真的。然后呢，看你从小到大的经历啊，都是一个精英男，我想到一个词叫阿尔法男，就是说他无论在哪种人群里他总是领先的一个，他总是像跑马拉松一样跑在前面的那几个。那我就想问问看你，你对另一半的要求会不会也很高？高是肯定高的，那是得正好符合跟我 match。男嘉宾你好，就是说你说你要找有才的女生，但是我的有才我有都是歪才，就是我脑子比较会有这种小聪明啊小想法，你觉得符合你的要求吗？歪才也是才呀。好，谢谢。男嘉宾你好，其实你的成熟稳重真的还蛮吸引我的。我想问你个问题，就是说你喜欢王珞丹吗？我想知道你喜欢她的最大的特质是什么，我想看看自己符不符合。我认识王珞丹呢，其实是她最近演的那个《男人帮》开始认识的。我觉得她在戏里面演得特别真，我特别不喜欢做作的女生，所以我喜欢她，喜欢这个演员。平时我也很真实，我从来不会做作，说什么话都是直来直往的。你可以考虑一下我吗？从这点来看 ，OK 了。谢谢，刘老板，在不要这么叫好不好？就是我现在觉得你越看特别耐看，特别帅。你能让我就这样盯着你的眼睛看你十分钟吗？其实我的眼睛有点近视，你可以偷偷看，我不会发现的。不是，这我为什么这样说呢？是因为有一项研究认为嘛，就是每天盯着帅哥看十分钟，然后这样子相当于做了30分钟有氧健身运动。然后如果这样持之以恒下去的话，会可以就是帮助我们延年益寿，达到4至5年的作用的。嗯，以上嘉宾谬论不代表本台观点。其实我觉得呢，其实我长得还算比较谦虚吧，应该不像王一杰说的那么帅吧。你有自知之明，是最帅的。比较谦虚。好，来为他投票了，一位非常优秀的小伙子，支持吗？请选择3、2、1。哦，就这样了。好了，就这样了，就这样，没坏。我们也怀疑是不是坏，不太可能吧？意想不到，但是就是现实，不错。大家的掌声给了你鼓励，更给你压力，因为接下来就是你要有可能打击一大片的时候了。请问你选看谁的 VCR？ 我选看15号女生的 VCR。 什么位 ？Hello， 大家好，我叫沈墨蔚，今年22岁，来自上海。我经历过一段感情经历，她是我的初中同学，然后到大学的时候两个人在一起，这段感情经历了2年半。
他是一个比较自我、比较霸道，而且有点自私的人。我觉得我自己一直都是在一种压抑的情绪中度过的。后面他就先劈腿了，然后我觉得两个人也没有继续下去的必要，所以我们就分手了。默默这小姑娘呢，长得非常的可爱，而且性格上又非常的活泼，就是有时候呢有些天然呆。比如说你叫她名字，默默，默默，默默。哎，看到吧，这就是我们可爱的默默。默默，快点结束单身吧，加油！看完了，你可以问一个问题，问一位或者几位女生。我想问一下15号女嘉宾。你觉得在你的身上最吸引男生的地方在哪里？我觉得我吸引男生的地方是我他可以每天跟我在一起很开心，因为我每天可以有很多笑点。好，天哪，这13张扑克牌为你打开，所以你最多可以提出13个基本要求。我第一个要求是这样，2号女生，请把你的牌翻掉。男嘉宾究竟特意指定让谁把牌翻过去呢？还有这位女嘉宾有什么样的恩怨情仇呢？他们都老了吧，他们在哪里呀？梁家辉你好，头后面看有点雌雄难分，你可以让我摸一下你的头发吗？好，你最多可以提出13个基本要求。我第一个要求是这样，15号女生，请把你的牌翻掉。啊，你刚才选看人家 VCR， 又让人家把牌翻掉。这为什么呢？待会儿解释。好吧，那就留个悬念。第二个是每天都必须要11点以前睡觉的女生，请把牌翻掉。他们的生活习惯可能正好跟你提这个问题是相反的。严美惠是11点以前睡觉的。哦。刘磊是11点以前睡觉的。好，其他没翻。来，第三个要求，3个月之内没有完整的读过一本书的，请把牌翻掉。3个月内没有完整读过一本书的，好像这个问题上次有人曾经提到过。没事，这个有可能有的女生觉得杂志什么也都 OK 了，那看他们自己来判断了。还有吗？还有一个是婚后必须和父母长期住在一起的，请把牌翻掉，因为我想过两人世界。好。这个应该，有人，贺斌要跟爸爸妈妈住在一块儿，不是的，就是我其实是要跟我姑姑一起住的。姑姑，对你上次说到过，我说过，想起来了，因为他的姑姑照顾他，把他给抚养成人。对，继续提要求。在男友出差的时候，每天要联系10次以上的，请把牌翻掉。因为我出差的时候经常非常忙嘛，可能在开会啊。有人翻了，我有翻的挺多的。看来这招杀伤力非常强啊。当然女孩都希望能够随时知道男友的消息。后面没问题了。我能先问一个男嘉宾一个问题吗？好，因为我很高的，然后我想问你会介意你的女朋友比你高吗？一般来说的话，女生比我高一点那是没问题的。你猜一下她多高？1.73米吧。1.73米。你有多高？我1.7米。1.7米，就高个3公分你能接受？3公分的话，那如果他再高一点估计不行了。我告诉你，我1.67米，我今天穿了双高跟鞋，这是我跟你站在一块的比例。他1.77米，比我还高10公分，然后今天也穿了双高跟鞋。那你会介意朱丽叶的身高？这个确实太高了一点，我觉得还是走在外面比较和谐的比较重要。确实太高了点。好，朱丽叶翻牌了。翻牌了。好。好，那么其他还有3张牌，你们来决定啊。是否要翻牌？3、2、1，有请3位。来，请3位女嘉宾说明原因。男嘉宾你好，我选择你的原因很简单，因为你没有理由让我拒绝你，因为你真的很有才，而且你学习又好，出身条件又好。那我就觉得真的是一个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的一个人。谢谢。而且你又是自主创业，那我有一个很简单的梦想，就是因为我现在是自由职业，我的梦想就是开一家属于自己的淘宝店。那我觉得这方面我可以向你取经，学到很多的东西。我觉得在上海需要白手起家真的很不容易，你的才华你的执着都感动了我。谢谢女嘉宾。男嘉宾你好，在我开始表白之前，我想做一件事，我想让你变成大男人。
其实没有必要，因为我觉得我现在也是大男人啊。没有，因为我真的不想让身高成为我们之间的问题，也不想让这成为你今天拒绝我的理由。我自认为我是一个像王珞丹一样的女生，简单自然，直来直去，没有任何的做作。而我最喜欢的就是像您这种成熟有气质的男生，你真的很吸引我。尽管我不是那么的知性，不是那么的有才，但是我现在还蛮年轻的吧，我相信我有足够的时间去改变，而我也愿意为你改变，因为你的气质和你的勇敢深深的吸引了我。我希望你能给我这个机会好吗？谢谢。谢谢女嘉宾对我的这个表白。好，王一杰。男嘉宾，你又出汗了。什么人都有啊，脱鞋的，擦汗的，实在受不了了。谢谢谢谢。其实呢，从小到大我都认为自己是一个特别懂事的女孩，而且就是因为我从高三开始起就没有问家里要过一分钱，都是自己在电视台实习打工，自己赚自己的生活费的。而且你也是自主创业嘛，我觉得这点咱俩蛮相像的，而且条件也不错。真的是录了两期节目到现在，你真的是特别让我心动的一个男生。最后呢，我还是想说一句，如果你喜欢我，我就会跟你牵手，如果你不喜欢我，我就放你走。这就是那个傻傻的我，在乎你的我。 Up to you, it's your choice。 好，三位女孩都把各自的意见表达完了，前面电脑为你自动匹配出一位女嘉宾，我不知道这个刘晓你想不想试一试。好，我想等知道是谁再决定，行不行？好，行。好，那我们就公布这个人，这个人就是六号鞋帽。你知道这个答案吗？我觉得我没必要跟他在一起再对视二十秒。哦，为什么？因为其实呢，包括在场上的三位女嘉宾，谢谢你们给我留牌到最后，真的非常感谢。然后我觉得呢，其实我很难负担起你们对我的这份情谊，你们都是非常优秀的女孩子，亭亭玉立地站在这里，非常勇敢地能够表达自己想法，这些都是我非常欣赏的一些特质。但是其实今天我在场上进行到一半的时候，我其实心里已经有了答案了，所以只能说抱歉，只能说抱歉。拒绝了电脑给你速配的谢梦，你连二十秒钟的《天降奇缘》的对视也不需要，也拒绝了场上选择你的三位女嘉宾。嗯，先回吧，谢谢。谢谢你们三位。那么就是说，刘晓，你要让我向大家公布你的心仪女生了。对，没错，现在可以公布了。好，刘晓的心仪女生是十五号。沈墨蔚。沈墨蔚，有请。我得先解释一下，刚才我翻牌的第一个问题。我说第一张牌先给，对，你还提醒我们呢，你刚才说过第一张牌什么位请翻牌，先把十五号女嘉宾的牌给翻掉。对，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你今天是我的心仪女生，我一开始就选你了。嗯，在进行到一半的时候呢，我越来越坚定我的想法，我怕你留牌给到我留到最后，而我认为向女生向自己心爱的人表白这件事呢，是男人做的事。好，太有意思了，所以我怕你把牌留到最后，我因此先第一张把你的牌给关了。等于说刘晓是要想有一种攻克堡垒的方式，向这份他所坚守的感情要发动总攻。其实我关注你已经有几期了，在上期你录节目的时候呢，我到了后台就偷偷的看到你，那当时我们目光对视了一下，我觉得你的眼睛非常清澈，能够直接望到我的心里。你刚才说你能给另一半带来很多快乐，这是你最吸引人的地方，恰恰也是我最欣赏女生的地方，所以说我决定以这种方式来向你表白。我真的很感谢男嘉宾跟我表白，因为我想问你，你就是介不介意我有时候就是一个人的时候还是会有一些，就是对上面一段感情有可能还是有时候会有点很痛苦的回忆，然后前面一个前男友他真的不是特别的成熟，
然后我觉得我已经很用心的去跟他在一起，后面他就算分手了他也没有，就是我感觉就算分手了我们他也还是给我留给很多痛苦，还给我很多难题，所以我特别希望有一个很成熟的一个男性能够陪伴我在接下来的日子。那其实呢，我也因为女友的原因我们最终也没在一起，我相信经历过这样事情的人一定会更加珍惜两个人在一起的缘分。就像我在开头的爱情宣言说的，爱情就像两个人在走钢丝，我希望我牵着你的手带你走向幸福的彼岸。我今天准备了一束花，其实就是决定是为我最心仪的女嘉宾准备的。我已经准备好好好疼你了，你准备好了吗？面对男嘉宾突如其来的反转告白，沈墨蔚能否忘记过去与男嘉宾牵手成功呢？春天在哪里？春天在哪里？又一朵奇葩诞生了。对对，你是长得最美的。什么位？你要做出你的这选择了。你的决定。如果你愿意给我这份安全感，我决定跟你走。我会的。来，送给你们礼物，你们将获得天窝茶庄倾情提供的张学友香港演唱会门票，以及帅康厨房电器提供的小珠宝产品和老庙黄金送上的精美饰品。好，那现在收看的是由天窝蜂蜜柚子茶独家冠名播出的《百里挑一》。啊，那么，看我们的节目的这个男嘉宾呢，你还可以登录一下新浪微博"帅康集团"这么一个的网站，你可以参加帅康之星评选。如果评选上了，你还可以到现场来和你心仪的女嘉宾进行面对面的沟通。好了，我们继续有请接下来的男嘉宾。下位男嘉宾戴永华，26岁，来自山东，摄影师兼执行制片。大家好，我叫戴永航，今年26岁，然后来自山东，现在从事摄影和广告制片这一行业。我要在这里找到我的春天。你这个是什么小丑吗？不是，这是我那个最喜欢的一个哥特金属乐队的一个 logo。我是可以古典范儿，然后也可以现代范儿的。你的头发也可以妖魔化的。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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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你平常在生活里边就是把头发这样的？对，不干活的话是这样的，因为有的时候拍照头发短的时候会遮到取景器，然后每一次都这么甩的时候就会让别人感觉很奇怪。不是，头发短的时候会遮到取景器？对，这样的头发遮得到取景器吗？不是，我是说这个叫短，他那个直接叫秃头了。我觉得他那秃头，我也秃头了。对，我觉得你那个叫毛寸。我这叫毛寸，他这叫秃头。对，你这叫短发。中长发。你的头发要留这么长，你留多长时间？留了2年不到。对，很多这个男孩也想留长发，但他更愿意把头发给扎成辫子。扎后边的。对，其实我扎后边也挺好看的。不是，实话别笑，真的。24票，有什么方法？那唱首歌为自己拉拉票吧，然后带来一首朴树的那些花。笑声让我想起我的那些花，在我生命每个角落静静为我开着，我曾以为我会永远守在他身旁，如今我们已经散落
在人海茫茫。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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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建议是别唱了，因为你已经过票了。好，别拉了。OK， 谢谢。拉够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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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给了你两分钟时间把头发扎起来，这样呢便于我们这个头发不挡你自己的取景器。来，先选择一下十六位女嘉宾当中选择几号。好，选择的是她。哦，有点没有想到啊，那电脑呢也把这个小戴的情况输进去了，看看十六位女嘉宾谁最匹配。来，请你按一下启动。把有个人吓坏了啊！嗯，电脑是这样想的，那他是怎么想的呢？来，我们来看看女嘉宾对他有什么评价。男嘉宾你好，首先就是你一上来嘛，你刚背对我们唱歌的时候，从后面看有点雌雄难分，说实话。然后你把这头发扎起来之后，我就觉得特别像那杨过，你知道吗？就杨过在电视剧里那个造型。不是，他没胳膊，我有。其实我建议你，我觉得你长得蛮帅的，你可以不剪洛欣老师那种光头，你可以试着剪一个，你也剪那种板寸，好吗？对对对对，我有过，我有过。真的，我真的长这么大第一次知道我留板寸。对对对对对。我觉得你剪完了应该挺帅的，说实话，真的。梁家辉你好，有没有长得有点像梁家辉？有，我觉得有点像东邪西毒里边梁家辉演的那个角色。嗯，有些像。尤其我在侧面看的还真是，这更像。对，侧面特别像啊。哦，是这样的，梁明浩，就是我感觉你确实是长发飘逸，可以给洗发水做代言，绝对的。谢谢谢谢，其实更多的人说我像耿乐。耿乐，哦，你长得比耿乐漂亮。那是，啊不，我就是比他脸小了那么一点而已。男嘉宾你好，那个你刚刚长发飘飘走下来吧，就像个文艺青年，但是你评论倪玲姐和洛欣老师的发型之后，你就变成了一个特二青年了。不过你来自山东是吧？你会表演山东快板吗？只会一点儿，因为那秀一下呗。你山东什么地方人吧？山东济宁的。啊，济宁还没问题，来秀一下吧。当里个当，当里个当，闲言碎语不要讲，飙一飙，山东好汉武二郎。那武松学拳去过少林寺，后边的忘了，后边的忘了，真是想不起来。我觉得你可以把特二进行到底。谢谢。男嘉宾，我觉得我们舞台上来过好几个有长头发的人，然后他们都共同点就是一朵奇葩，而且都特别的自恋。我发现你也特别，又一朵奇葩诞生了。对对对，好久没来奇葩了。对对对，但是我觉得你相比起来，他们几个中你是长得最美的。啊，这话我爱听，谢谢。男嘉宾你好。其实我觉得你特别适合去拍古装戏，人家别的演员都粘假头发，你根本就不用了，全是自己的。谢谢谢谢。男嘉宾你好。你好。你给我第一感觉就是一种放荡不羁浪子的感觉。但是通常浪子呢都有回头的一天，希望你在这里能够回头。谢谢。我也感觉他做了多少坏事还没回过头似的。好了，来通过 VCR 认识一下他。大家好，我叫戴永航，然后今年26岁，毕业于华东理工大学。平时主要是拍摄一些商业活动，还有一些活动现场人像之类的这种平面。像我呢有一些强迫症在身上，见不得家里边有一点灰尘，所以每天我都会打扫两三遍房间，这样的话就会心理上感觉好像家里干净了一点。所以如果说未来的女朋友她也爱做家务的话，那是最好的，也能帮我分摊点。现在我来到这个节目呢，就是主要是想找到一个跟我性格差不多，然后喜欢旅游，然后略带一点文艺的姑娘。说起戴老师这个人啊，平时他有个缺点，就是爱睡懒觉，他上班经常迟到，前两天还被老板发现来着。还有一点啊，戴老师这个人他有一个优点，就是表情非常丰富，人非常搞怪。平时我们大家伙坐一块的时候，他对待我们都非常热情，而且特别能逗我们笑。祝他成功，加油。好了，好像挺受同事们的这个褒奖的啊。而且这个戴永航也是我今天，反正做一天节目，我觉得他在台上的这个松弛程度，估计是最放松的一个。对，然后松弛的，我们平时这样站着，看见他都这样站着。好，来翻开扑克牌看一下。
华东理工的毕业生，华东理工你学的专业肯定不是摄影吧？对对对对，不是，是当时学的是艺术设计。哦，艺术设计啊。那曾经在北京当过北漂是吧？因为大二的时候就去北京那边工作，然后两地上海北京两地跑。哦，那现在的居住地是在上海？对，长期在上海。长期在上海。对，从2008年开始就在。哦，就回到上海。现在是摄影师兼执行制片，年薪15万。因为是受父亲的影响从事摄影。对，因为我父亲他在还没有我的时候就是在那个电大里边学摄影冲洗这块的，然后大概初二的时候吧，第一次碰他相机，然后拍了一卷，拍完一卷之后我就把相机扔到一边了，他就骂我一顿，然后他告诉我，你既然拿起来相机，那你即便要放下，你也不能是把它扔到一边，就是同理于所有的事情，就是你既然拿起来了，那你想放下，那你要好好想想你当初为什么要拿起来它。哎呦，这句话其实对很多女生是有吸引力的，也就是她轻易不选择感情。对，如果有了这份感情，即使要放下也不能是随便这丢弃的一方。对，要考虑到这个结果。对，但是我也问你一句，因为这个现在摄影器材变化很快，但是如果你要更新换代。对，因为苹果回声单反穷三代，所以它这个穷三代呢，就是给一些器材党用的。器材呢，就像女朋友，就像你穿的衣服一样，适合你的才是对的，并不是最好的、最贵的才是真理。嗯，对。你这声音地什么意思啊？说你声音好听？不是，我会模仿一些三国杀里边的东西，听一下啊。万箭齐发。不行，你声音一点都不 man， 没有那个特别 man 的那个感觉。紧张，紧张。男嘉宾，我特别想听一听，如果你念诗的话，会是怎样一种感觉呢？啊，好，好。春天在哪里？春天在哪里？春天在。我觉得冬天来了。恋爱过3次，因为这个对方的父母反对而分手。喜欢爱摇滚的文艺女青年，对，认为有眼缘就行，只要这女孩不要太作。好，来，女嘉宾请交流。叶子轩。男嘉宾你好。你好，你好。见到你的第一眼我就有一个冲动憋到现在了。哦，你说。就是你可以让我摸一下你的头发吗？哦，可以，可以。头发不是那么摸的，那是摸小猫小狗的摸法。摸到了，有什么感觉？我觉得他的头发发质没我的好，应该。你这个。林姐，我揭穿一个事情，叶子轩下面头发全是假的。我知道。不是他头发挺好。那个这个发头发我特别挑过，特别有光泽感。嗯。哦，这真的是假的。嗯，那肯定就是假的了，他都特意挑了。接过发，接过发，对吗？不，就是假发。不是，你告诉我你的真头发有多长？哎呀，我觉得我是来羞辱我自己的。男嘉宾你好。嗨。我有一个就是小小要求，因为刚才看你 VCR 的时候，我看你在给模特拍照的时候，你会去教他摆一些姿势。对。这个台上我觉得比较有文艺范儿的，就像是梦梦啊，还有关心啊这种，那你能不能就是帮助他们摆一个比较性感一点的 pose？ 因为我觉得他们俩就是比较的不外放。我比较想看他们俩如果摆一个很性感的 pose 会是什么样子。两人同时摇头。没兴趣是吧？相依为命了。那你摆一个行吧？啊，我你摆一个男人的性感姿势吗？哦，是吧？哦，好好。来三连拍。来第一个。这是性感吗？不，他的意思性感就是这个。好，那第二个。第二个性感。这是性感吗？来第三个。梦梦，我支持你的说法，挺二的。男嘉宾你好。你好。你一直没有说你为什么不喜欢太作的女生啊？因为女生的作，其实在某种意义上讲是喜欢你的表现嘛。而且我前面看你
这个动作的时候就觉得让我想到一句话，就是这么自信。你应该很有自信去 hold 得住这个作女啊。时间长了，有可能我了解你了，你就是那么作的，那我也接受了。其实一上来的话就特别特别给人感觉不好。那我问一下，要是这个女生上一秒是这个想法，然后下一秒又是那个想法，你会觉得这个女生作吗？可以啊，挺好的。挺好的。挺好的，挺好的。好好好，谢谢。好，那如果愿意跟她投票的话，各位来请支持她。如果不愿意的话，请翻牌。三、二、一。还不错啊。那接下来你想了解谁，可以选看他的 VCR， 请告诉我们。十四号黄璐。黄璐，嗯，我叫黄璐，今年22岁，现在在一家网络公司做推广助理。工作之余呢，休息的时间我会在家里看看自己喜欢的影片，有的时候看到感人的地方我会忍不住掉下眼泪。每次看完我喜欢的电影，我总很羡慕其中的女主角，总向往着我也有一段童话般的爱情。黄璐同学也是一个非常简朴的女孩子，而且听说非常会做饭，据说做得非常的好。男嘉宾如果有机会一定要去品尝一下哦。好，七张扑克牌，所以你最多可以提出七个基本要求，请听第一个要求。不喜欢听就是 metal 这一块，就是金属音乐的这一块，就是特别反对也特别排斥这一块音乐的啊，重金属音乐不喜欢的，请翻牌。还真有，石云真就受不了了，真受不了，心脏病就犯，梆梆上两下不行。第二个要求，就是我是一个特别雷厉风行的一人，就是没有说走就走去旅游的这个决心的人就可以翻牌了。你旅游说走就走？对对对对，因为你时间长了之后你要去规划这些东西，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哦，太有意思了，先在路上然后再去计划。小戴是属于一个先马上就把这事就做了然后再做这规划的人。对对对，没有说走就走去旅行的冲动的人，仅限这一件事啊，不是旅游，只仅限旅游啊。对，我估计这个杀伤力比较大。女孩子都喜欢把计划做好。对，女孩求为求安全，恰恰就要做点规划。去哪儿啊？住在哪儿啊？怎么样啊？三个。好了，那还有人为你留着，你有没有第三个要求？第三没有没有，就这两个比较重要的。两个比较重要要求，那么我们请女嘉宾做选择了。她只提了两个基本要求，没有提满七个，所以现在还为她亮着扑克牌的女生，如果要坚持对她的选择，请留牌；如果说有点犹豫想翻牌的，也请抓住时间来三。二，一，好，有请十号、十六号。男嘉宾你好，你从一上台开始就给人一种很轻松的感觉，所以我也不想很深沉的跟你告白，怎么怎么样，我就是很轻松的想跟你讲，我喜欢你，我想跟你在一起，仅此而已。谢谢。哦。牛磊非常直率进行表达，下面又听周烈的。男嘉宾你好。你好。从你一上场的时候，包括你刚刚在台下候场的时候，我已经注意到你了。其实我是个长发控，我特别喜欢男孩子留长发。然后你说的一些条件，包括你说你未来的女朋友不能排斥摇滚，我是一个非常爱音乐非常爱摇滚的人，也是一个摇滚女青年吧。我曾经就做到过，说去旅游第二天立马就订机票去旅游。你的整个形象跟你的风格让我很心动，就是一见钟情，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机会。谢谢谢谢。在以前呢，我们这个电脑啊为你进行了一番这个匹配，你想不想知道这个答案？你要知道这个答案的话，那么你必须得和你电脑为你匹配的这个姑娘相识20秒钟，你愿意吗？行，可以可以。好，那么电脑给他所做的匹配就是巧了，就在这台上，就是十号牛磊。好，来有请二位。好，现在就是健康美丽天窝茶庄动情时刻，计时开始。我怎么形容？
是否愿意留在这儿？当然是愿意的。对，现在我要是靠看戴永航会做什么样的事。是，我想说一句话，倪林杰洛老师，你说。结束了含情脉脉的心动时刻，牛磊到底做了什么举动，让全场都为之震惊呢？去了少林寺，开启了武侠人生。我想做一个武林界的 PK。再好的武功，这会儿都给废了。年年，你好漂亮啊！好莱坞明星汤姆·克鲁斯，你知道吗？我想说一句话，倪林杰洛老师，你说。我觉得吧，刚才和男嘉宾对视的20秒钟里面，我觉得我知道一句话，距离产生美。因为我在台上看到男嘉宾好帅气，长得像杨过，真的长得像杨过，可是牵了手之后就觉得我想退出了。 OK， 这一看就看出这结果来了。对呀、这是第一个看完以后先开始选择了，但看完以后打算走了的人。OK， 谢谢，好吧。好，那你面前就剩下朱丽叶了，你要向朱丽叶表白吗？还是给她什么答复？其实我觉得，姑娘你人真的挺棒的。你虽然也喜欢摇滚，也是文艺女，但是我觉得还是会有一些距离感在这里边，所以。我觉得我们可以成为一个好朋友。简单的说，你还是拒绝，对不对？对对。朱丽叶，对不起。我知道了，好，请回。厉害。那么你坚持的是你手机里给我留下的这个号码的选择吗？对，是。你要向他表白吗？那必须。哪怕遭到拒绝。对对对。其实大家也都知道是谁，14号。14号，黄璐。黄璐，有请。嘉宾你好，你好。其实我没有那么的不靠谱，因为特别紧张的时候话特别多，就是不能让自己嘴停下来。我是那种比较脚踏实地，也希望能跟你一起好好走下去。然后我也说过我是比较看眼缘的嘛，就是一眼看对了，哎，就是你，对，就是你。我希望我以后。相机里的姑娘都是你。如果我说的是真话，不信的话你可以把一下我的麦，因为之前我看过一些节目。你好坏哦，他如果伸出手就是表示牵你的手。不是让他摸一下我的麦，因为我现在心情特别。不行，我们来给拿一根线搭在这个麦上，然后你站10米之外你来搭他那个。男嘉宾，说实话你选我挺意外的。嗯哼。我说过。我是不相信一见钟情的人。嗯哼。然后我也是一个很没有安全感的人。男嘉宾你先站回去好吗？别靠那么近。好好好，太紧张。所以说之前你看过我节目，我心里有人，你知道。我想一边帮他把脉，一边对他表白。可以。第一次在电视上看到你，刘硕这个名字已经深深出现在我的生活中了。心动肯定是会有，但是还是感动更多于心动。好了，你的脉搏告诉我一切了。我知道，哎，时间长了我可以改变你这种想法嘛，对吧？感觉这东西说不清楚的。对，不是，你不是男嘉宾。如果今天我喜欢你，我很坚定的喜欢你，那我肯定会关心你，会问你很多。但是今天第一感觉我也没有说，我对你没有感觉，所以对不起。谢谢。又是一次拒绝。谢谢，好吧，小戴。
咱们还得走走天涯，拍拍风景。相爱没有那么容易，每个人有他的脾气。好了，我们继续有请接下来的男嘉宾。李卓儿4岁，是来自瑞典的留学生。Hey, do you want to come from Australia? 大家好，我叫李哲，来自瑞典，我今年24岁，我在复旦读书，也在外面工作。我爱情宣言是：我有可能不是你见过的最好的一个人，但是我一定会对你最好的那个。为什么姓李？我比较喜欢就是李小龙、李连杰。哦，李小龙、李连杰是这个原因。你看他的牌子上写的。对，这个就是因为我从小喜欢中国武术。我来主要的原因也是武术。嗯，这是不是你今天带来展示给我们的才艺呢？对，就是那个。那给我们来一套全套的。好嘞。看里面有长拳，有八卦掌，对，还有什么呀？绝了，这是。还有刀术，可以给你们看。好，还有刀术，来来来。哦天哪！啊，找这么一男朋友，出门再不怕小流氓了。太棒了！真的太棒了，太棒了。来，81票高票有请。所以来自一个瑞典的小伙子，一个洋男孩，身上还有一种中国武术的精神，是，所以我觉得太棒了。来，16位女嘉宾喜欢几号？来按下她的数字。原来这个瑞典小伙子喜欢的是这一位女嘉宾。没关系，给咱们看看这电脑的判断如何啊。李哲，你启动一下电脑，看看它的自动匹配。来，看看是几号呢？好，来，女嘉宾对她印象点评一下。男嘉宾你好，那个其实你武术耍得真太帅了，但是你知道吗？你刚才在耍武术过程当中，我就一直很替你担心，捏了一把汗，因为我很怕听到撕拉的声音，你知道吗？我也担心。我建议你下次如果表演武术的时候换一套正式的那个武术的服装。嗯，真的，我裤子有弹性的。男嘉宾你好，我觉得男嘉宾颜如宋玉，貌比潘安，形如浮云，脚如剑龙，增一分则太长，减一分则太短。你其实是夸他，不如说是考他中文级呢。你听懂他说什么了吗？听不懂。白说了。不是，其实这么长的一串意思就在夸奖你，觉得你很好，很帅。对，谢谢。男嘉宾你好呀，我是上海人，教你一句上海话好不好？好的。侬夜饭吃过了吧？侬夜饭。夜饭。吃过了吧？吃过了。吃过了吧？吃过了吧？先问你什么意思，知道吗？应该是你吃过了吗吧？你吃过了吗？哦，还可以。他是问你晚饭吃过了吗？那基本还都能够猜得出来，不错啊！你真的太厉害了，好，谢谢。男嘉宾你好，你要跟我学四川话好吗？我教你啊，牛牛。再说一次。牛牛。牛牛。你好快，好漂亮啊！你好快，好漂亮啊！一点儿都不胖。你第二都不胖，我喜欢你。妞妞每次都靠这种讲四川话来自己过足瘾。男嘉宾你好，你的眼睛真的好会放电，而且你长得很有明星相，你知道吗？你长得很像越狱里面那个 Michael Scofield， 真的超帅的。男嘉宾你好，好莱坞明星汤姆克鲁斯你知道吗？我觉得你特别像他。他的个头比汤姆克鲁斯可要高很多，汤姆克鲁斯的个跟我差不多。谢谢。来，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通过短片认识一下他。
我叫李哲，正在复旦新闻系读广播电视，也在复旦武术队练武术。我九年之前看了那部电影《卧虎藏龙》，然后被中国功夫迷恋了。我今年六月份有可能要代表复旦去个全国的比赛，哪怕我失败了，还是对我来说是成功。我已经决定要找一个中国的女朋友，然后我喜欢的女孩子就是有理想，就是在外表心里漂亮的。然后如果我找到一个适合我的，我肯定会对她很好的。好了，那看完了短片呢，我们继续翻开扑克牌，请翻牌。是复旦大学的留学生，校武术队啊，这个学了很多年武术，是在瑞典就开始学了吧？对对对，现在是生活费全靠自己赚。对，就是我们北欧的性格，就是18岁以上要靠自己的能力，所以父母也不那么给钱。那你到复旦来上学，这个学费谁出的？其实我是奖学金的学生。哦，奖学金。对，好，第一次来中国呢，就去了少林寺，开启了武侠人生。对，什么时候？是16岁的时候，来少林寺10个月。所以这个功夫还是出自名门啊。恋爱过3次，第3任女友呢是学击剑的中国人。对，他找了一个学洋玩意儿的中国人，他是一个学中国玩意儿的洋人。谈了多长时间？很短，不到2个月。啊，不到2个月啊，但是也或多或少也通过这一次恋爱了解了中国女孩的一点想法，是吧？嗯，稍微对啊，希望女生很独立，有主见，有事业规划，开朗，但不要过度。好了，来 ，Hey man, what's up?老北京我们打个招呼就是吃了吗您嘞啊，就是你吃饭了吗？吃过了吧。好，因为你是习武之人嘛，我也是习武之人，我之前大学的时候是学舞蹈专业的嘛，然后我想做一个武林界的 PK 可以吗？武林高手对武林高手。对对对，是意思可以。好，哎呦，我鞋要脱了。天哪，再好的武功这会儿都给废了。李哲，感觉他舞蹈怎么样？很好的。男嘉宾你好，看第4张牌上面写着说你喜欢的女生开朗但不要过度，是吗？那你这个度在什么地方？就是多开朗你已经受不了了呢？就是如果他跟很多男人其他的男人在一起，那这不叫开朗呀，这顶多叫交友广泛的。不要跟别人男人就是话太多太轻飘太多、哦、那我会吃醋的。谢谢、我想问一下，就是你是瑞典人吗？你现在还在读书，那你大学以后会留在中国吗？还是会回国？说实话，这算很难说的。我现在不知道，但是如果我找一个中国的女孩子女朋友，我不会要求她离开家里中国，要是我也不介意待在中国。回答特别实诚、现在不知道。好了，那我们接下来为她投票了。如果愿意支持她的话，可以为她投票。其实我要直接跟我在手机里面的最心仪的女生。就是拉着手。什么意思啊？你不需要让大家去投票了。对，你太直接了，现在你就要向你心仪这个女生来表白，是吗？对，就是这一对于拉着手。哦，有个性。心仪女生是2号，有请。好，现在就是健康美丽天鹅茶庄动情时刻，来，我们准备，现在计时开始。我怎么形容心中的感受？用一个眼神，一个动作，你
好，时间到。其实你有可能不知道我为什么选择你，不过就是我在后台的时候，我找不到卫生间，你在热情地帮助我，然后虽然时间很短吧，不过还是给我留个很深的感觉。我认为你是一个很开朗的一个女孩子，然后我们，你在北京体育学院，我也在上海体育学院学过，所以我们两个都喜欢运动，你喜欢跳舞，我喜欢武术，然后我就觉得如果你愿意跟我一起做，我会保护你，可以让你开心。我中文不那么好，不要说多了，就这个，希望你愿意跟我一起做。面对武艺高强的瑞典男嘉宾，志趣相投的童宇轩会牵手成功吗？是这样，跟男兵对视的时候呢，他那双清澈的明眸非常的感动人，但不过之前的环节的交流呢，还有女嘉宾提的问题，就是让我感觉到你现在一个状态不是很稳定，到底在中国发展还是回国发展？确实中国离瑞典好远好远，而且在主持人了解到说是否在看一下女嘉宾的 VCR 或者提问的时候，你都忽略这点了，可能外国人的一个交流方式不一样吧。你对我或许是一见钟情，但根本就不真正的了解我。我觉得兴趣爱好上志同道合，我们都是从体育学院出来的，都是习武之人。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应该还是从朋友做起。不好意思。好吧。没办法，没问题。那就请回吧。让一个中国女孩真的那么简单接受一段异国情缘，确实有难度。好吧，谢谢李哲。遗憾，李哲。谢谢。相爱没有那么容易，每个人有他的脾气，过了爱做梦的年纪，轰轰烈烈。好，那我们先来看看给我们发来微博和短信互动的观众，谁可以获得帅康小厨宝产品，来滚动起来。停。恭喜以上观众朋友，感谢天窝蜂蜜柚子茶对我们节目的独家冠名，谢谢帅康厨房电器对我们节目的联合赞助。那么感谢观众朋友们收看我们本期节目，锁定东方卫视，下周同一时间百里挑一再见。